还是没卡死，能卡死吗？哇，卡死了，死了，死了，死了！你看啊，它反转了以后，反而效果还好。我告诉你，一定要反转，秒钟的呀。它自己要有这个时间的。你看，这还匀了一下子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是不是这个效果好？你这个定高要是再加动高再加一点的，就要有问题喽。